到这个可爱的画面，这是邱先生在他的住家附近发现的，有一只刚出生不久的小猴子就跟着一只大狗在路上溜达，而且呢一路紧跟，还会跳上狗狗的背让大狗背着走。邱先生拍下了这个狗猴哥俩好的画面，大批网友都说真的被萌翻了。小猴子跑啊跑，就是要追上前面的狗哥哥，狗哥哥停下来等他，他就开心的摇抱抱，跳上狗狗背上抱紧紧，就这样让狗哥哥背着走，这样真的好舒服，而且他最爱跟狗哥哥撒娇了，躺在狗哥哥旁边磨蹭，而当哥哥的脾气好，猴小弟拉他抓他都没关系。家住高雄山林区的居民邱先生日前在住家附近公园发现这样可爱的画面，当下就拿手机拍了下来。自己在旁边摄影时，公狗就像要保护小猴子，会发出汪汪叫驱离我的声音。这样的狗猴情深，原来狗狗陪着小猴子长大。狗跟猴子都是世主同一个人，小猴子出生不久，是世主从山上捡回来的。彼此当成兄弟，狗猴哥俩好的画面好疗愈。网友看到这影片也直呼真的萌翻天了。华视新闻邱君平、谢雨欣高雄报道。